1月15号晚，王源在网上铺出一段为粉丝们送上福利的视频，并配文说好的福利一定会有。视频里王源坐在桌子前，手上拿着笔，说为了7000万粉丝福利，想到录制这个视频，画画送给粉丝们。就是小时候的我，就是所有的粉丝们都保护着我，但我现在长大了，就是我保护着所有的你们。哎，我的意思说的特别好，但是我的画工真的是。看不了啊，这么暖心又走心的粉丝福利也是非常的棒呀。虽然这个7000万粉丝福利拖延了一段时间，但最终是好的就不怕迟啊。芒果的新闻，这么暖心的圆儿哥还真是让人喜欢呀。报道。